今天将会分享爱多美的公司的背景。很多人听过爱多美，很多人不懂爱多美，而且很多人以为爱多美就是一间一般的直销公司，他们只知其然而不知其所以然。很多人都误会爱多美嘛，就是一般的直销公司，没什么。今天你一定要听懂，你一定要看懂爱多美的整个商业模式，好不好？其实爱多美它就是一间会员制的超大的一个网购平台。在这个超大的网购平台，我们爱多美打的就是爱多美的品牌，绝对没有杂牌。而且爱多美就是一个信用消费，那爱多美它也是一个互联网直销。每当人家问我爱多美到底是不是直销，你要怎样回答？我说爱多美是一个网购平台，它是一个信用消费。爱多美就是一个什么？各位，它就是一个互联网直销。那么爱多美它就好像市场很多的这个网购平台，很多的网购平台当今在这个趋势，但是爱多美跟他们是一样的。不同的地方在哪里呢？不同的地方是你怎样在那一些网购平台消费。你始终是一名消费者，因为你不是一名消费商，你根本没有任何的回报。即使你跟他口碑相传，因为有的网购平台你可以买到好的产品，你可以买到普通的产品，可能你也会买到假货，有吗？各位，有。那么爱多美的不同点在哪里呢？爱多美的不同点是在爱多美的平台，你消费有积分，还有回酬，还有奖金。可是一般的平台呢，你只有消费，然后呢你只有在花钱。谁在赚钱？各位，平台在赚钱。那么我们经常都在很多的 shopping mall， 很多的巴士市场，很多的这些的超级市场，每一个月我们的家人都会在这些地方消费。那你知道吗？不管我们怎样在这边消费，我们还是一名消费商，我们根本没有任何的回酬，因为我们不是一名消费商，我们只有是一名消费者。我们只有在这些八级市场花钱。谁在赚钱？各位，财团在赚钱，老板在赚钱。请问我们平民百姓有钱赚吗？各位，没有，我们只有在花钱。所以呢，今天很多人很喜欢买名牌，很多人认为名牌就是好货，很多人认为越贵品质是越好。各位，时代不同了，趋势也不同了。那么这个叫做名牌消费价值观，这个叫做名牌迷失价值观。那么我们很多人在买这些名牌，那么这些财团在赚钱，我们消费者只有在花钱，我们没有任何的回酬，因为我们没有任何的回报。那么爱多美呢，它就是一个时代的趋势，而爱多美呢，它就是一个分享经济的商业革命。什么叫分享经济？当你遇到一个很好的公司，很棒的公司，
当你用了很好的产品，发自你的内心，你会跟很多朋友分享，你自然而然的你会去分享分享分享。 I love sharing。 在你分享的过程，公司会把你的购买的积分，还有你所分享给其他人他们所购买的你都有积分，公司会给你奖金，公司会给你回酬。这一个叫做分享经济 economic sharing。 所以爱多美就是这个时代的这个趋势，而我相信未来马来西亚的三年到五年，爱多美必定家喻户晓，口碑相传。你们相信吗？各位非常相信，因为谢谢，因为有很多在两年多以前听过爱多美，看不懂爱多美，可是走到今天两年后，很多之前的他们左边也听到爱多美，右边也听到爱多美，他的姨妈三姑六婆也在爱多美，还拿到对碰奖金，他们很惊讶，为什么我的那些从来没有经验的人，没有背景的人，在爱多美都成长了，在爱多美都成功了，结果呢，他们也来爱多美了。这个代表着这个时候爱多美在马来西亚已经进入家喻户晓、口碑相传的时代了。那你知道吗？这一位就是爱多美的董事长，他叫什么名啊？各位，朴韩吉。我怎样形容这位董事长呢？我形容他是百年难得一遇的奇才。百哎，就掌声响起吧！百年难得一见的互联网奇才。百年难得一见的直销奇才，他就是当今创立爱多美互联网直销的奇才。没有他，没有今天的我们；没有他，也绝对没有爱多美。大家认同吗？各位，掌声响起吧！董事长说：“我们提供的产品是绝对优良品质的产品，谁也赢不了的品质。”董事长说：“我们提供的价格是绝对低廉的平民价格，谁也低不了的价格。因此呢，人人都可以受惠，即使你不做爱多美，你只要用爱多美的产品，你只要吃爱多美的保健产品，你都可以受惠。”董事长又说：“当你看懂了爱多美，你来从事爱多美，爱多美是一个人人都可以成功的平台。”走到今天，很多马来西亚的一般的普通的百姓在爱多美这个平台，他们不止成长了，甚至已经成功了，各位。所以呢，百年难得一见的奇才，爱多美的背景后面有谁呢？有一个韩国政府的研究单位，还有一个韩国科马百年老店。话说韩国原子能研究院，也就是这个Korea Atomic Energy Research Institute， 它有1300名的科学家，它有4000名的研究人员，他们不断的在做研发。那么这个政府的研究单位呢，它就跟韩国的科马，谁是韩国的科马呢？韩国的科马原来它是专门做代工的一间大公司，他就是做 OEM 的。他给谁做代工呢？他给当今全世界
超过250间的世界顶尖的名牌，甚至超过500间的名牌做代工。你用的很多的名牌的产品，很多都是韩国科马代工的，各位，甚至有的是海外的规模非常庞大的直销公司，有的产品，有的美容护肤产品也是韩国科马代工的。因此呢，这个研究单位跟这个大机构他们就合资了，合资了他们就组成了一个叫做 Colma BNH。 什么叫做 Colma BNH？ B stand for Beauty and Health， 也叫做美容与健康。那么他们合资了组成的这个科马 BNH 呢，就在韩国上市。那么科马 BNH 生产了几百样的高品质的产品，绝对高品质的产品，它交给爱多美毒销。那爱多美它跟科马 BNH 又是怎样的关系呢？他们从跟原来没有关系，叫做没关系，找关系，有关系，没关系。大家听有这句话吗，各位？因为当董事长跟科马 BNH 有了关系过后呢，各位，到今天所有最高品质的产品都在爱多美，现在呢已经没有关系了，我们已经得到了全世界最佳品质的产品在哪里，各位？爱多美。谢谢。然后呢，科马 BNH 就把所有的产品交给爱多美毒销，那么爱多美就通过爱多美的这个平台，那我们消费者呢，只要在爱多美我们成为一个会员，我们就是一名消费者。我们家里缺乏什么，我们就在这个市场买。公司不建议你乱乱买，也不要乱乱花钱，你需要什么你就买什么，通过爱多美网购。那么在马来西亚呢，你只要网购过后最低的消费是马币290元，公司就免费的把你购买的产品宅配到你家。那么我们确保你领到的产品呢是最佳品质，公司确保你领到的产品呢绝无假货，公司也确保你用过的产品30天满意保证，用不爽用不好可以不可以退货？可以，保证退货。掌声响起。好，有人问爱多美的产品为什么会卖得那么的便宜，便宜到有的护肤产品有人不敢用，有吗，各位？有，因为他们不知道爱多美，因为他们听不懂也看不懂。当一天他懂了，他会不会用，各位？会。原来啊，爱多美的产品刚刚我说就从科马 BNH， 然后直接交给爱多美平台，然后爱多美平台就把产品直接交给我们消费者。一般的直销或者一般的传统生意是怎样的规模呢，各位？产品同样的从工厂出来，然后还要经过总代理、区代理，然后还要经过什么大盘商、中盘商、小盘商、代理商，到消费者的手里，你已经遍体鳞伤。那这一些层层的利润他们拿走了，而爱多美却把这一些层层的利润70%播放给我们市场，30%归于公司，这一个叫三七分账，所以非常明确的，各位。那么2009年韩国爱多美开始了，
那他已经开了全世界14个、15个国家了，还有一个地区叫香港。今年爱多美将会进入越南，明年爱多美将会开进哪里？各位，中国一开，香港自然来，还有很多其他的南美洲国家，还有欧洲国家。我们太幸福了，因为还有很多的国家还没有开始。你知道吗？爱多美已经10年了，在韩国走到今天10年了。爱多美在马来西亚只有2年多，而每一年爱多美的成长呢，都超过30%到40%。今天早上我们开了一个马来西亚爱多美的领袖会议，公司报道上一个月马来西亚的成长率，各位，我们突破了40%，我们上个月的业绩突破了47%。好，这个是一个很棒啊。然后爱多美的 turnover 已经超过了10亿，爱多美的总营业额已经突破了12亿。然后呢，今天爱多美的这个重复的回购率，也叫做 repeat order， 你用了过后会再回来再买的，高达95%到96%。哎，掌声！什么叫做 repeat order？ 它就好比一个很漂亮的姑娘经过男人的身边，那个男人呢会回头望她一看。这一个叫做回头率，那个小姐有很高的回头率，爱多美有很棒的回购率。哇 ！OK， 然后爱多美的退货率啊，哈，刚刚我说你用过的产品用的不爽，用的不满意，你可以退货。那这个退货率是多少？各位，0.14%。那么公司说30天里面你用的产品用的不满意，你拿回来可以退，讲明哦，用的好吃的可以退吗？各位，吃的我们就不需要退，那讲明是用的。那么今天爱多美有卖女人的内衣，女人的内在美，还有女人的内裤，也有卖男人的内裤。我今天就是穿爱多美的内裤，那么也是用嘛，对不对？你不要说你用了29天，你拿着你的内衣内裤，你要来爱多美要退货，各位拜托，我们不需要这样子做。然后爱多美其实它已经创造了一个美丽的神话，爱多美已经正在改写直销的历史，马来西亚爱多美也在创造马来西亚历史。爱多美的文化是什么？爱多美的文化叫做小孩之学。什么叫做小孩之学？当妈妈她把婴儿诞生下来的时候，妈妈她会尽她最伟大的爱心，把他的小孩抚养长大，妈妈会尽他天下最伟大的母爱，把最好的都给他的小孩。妈妈从来没有对他的小孩附带过什么任何的条件。爱多美的小孩之学，他要客户成功，爱多美要我们消费者成功，爱多美要我们所有的经营者都可以成功，爱多美要他的供应链供应商都成功，爱多美他肯定也要成功，所以他才能够 走向未来的100年。所以这个叫做小孩之学。各位，外面一般的直销叫做小牛直学。什么叫做小牛直学？当农人他养了一大群的小牛，
他会给小牛吃的最饱，要把小牛养得最肥最大。他只有一个目的，那个目的叫做商业目的。农人的目的在这群的小牛呢，就是要赚钱。当小牛养大过后，他有奶了，农人只有不断的每一天挤牛奶，挤他的奶，挤到不能够再滴了，还在挤，因为他要还要卖钱。这个叫小牛哲学。当这个小牛变成母牛，挤到没有奶的时候，挤到母牛也更年期的时候，又没有吃槐花女王，没有奶了，农人最后也把母牛给宰了，宰了牛肉还可以卖钱。这个叫做钱钱钱什么哲学？小牛哲学。各位，爱多美是什么 模式呢？爱多美又是怎样的一个大格局呢？原来啊，爱多美正在颠覆直销，你知道吗？我今天准备了两座的冰山，各位有看过冰山吗？各位有看过冰山的几个手好不好？啊，你是在哪里看过冰山？北极还是南极？还是在这个影片看到我的冰山？那么我就用这两座的冰山来分解一般的直销跟爱多美。爱多美跟他们不同是在哪里呢？各位，一般的直销，他就是要你来做来做来做，就是要推荐一大群人来做直销。他们的消费，他们的消费者少得可怜，只有10%，而这个经营者呢，却是90%。看看爱多美，它是颠覆了整个直销的行业。爱多美在改写这个历史。爱多美不要一大堆的人来做爱多美，爱多美要的是一大群的人来消费。爱多美要我们创造90%的消费者。那这群的消费者用了产品很好过后，总有一天他们也会变成爱多美的经营者。所以爱多美的经营者只有10%，那么消费者呢是90%。各位，一般的直销它不同在哪里呢？不同的是，一般的直销，请问进会员要钱吗？各位，进会员要钱，明年到期了要不要缴年费？第三年第四年以后是不是每一年都要缴年费？要。那这个年费要缴到几时呢？缴到老，缴到死，缴到你离开。然后呢，很多的直销公司呢，它的产品是不是卖得很贵？各位，这个叫小牛哲学。然后很多的公司，当你进入会员，他要你首购。什么叫做首购？首购的意思就是说，你一进场，他规定你要买3000、5000、10000的产品回家，有没有？各位，这一个是什么模式？这一个根本就是小牛哲学，他要的就是在赚钱。各位，还有呢，他需要你去卖货，然后你要卖货，你就要囤货。那么你要囤货，你要卖货，他要你赚差价。而爱多美呢，来我的 slide， 爱多美呢，在这一边呢，一般的直销，你还要什么呢？你要拿到奖金，你每一个月还要什么？每一个月你要保持，我们叫做每月重销。如果你需要每一个月重销的话，你有压力吗？各位，一般的直销，你每个月要重销，有很大的压力。造成呢，很大的压力会造成什么呢？会造成很难留人，因为
很多的会员，很多的经营者，很多的下线，每一个月要消费，公司规定你要拿到那个奖金，每个月你要保持，每个月要消费，他们消费的气喘不过来，他们有的没有办法成功，他们离开了，所以难留人。然后呢，离开了的人呢，你跟他的关系也会有问题，叫做伤人脉。可是你要成功，你要成功，一般的直销很难成功。你要追求成功，只有一个方法，你要不断的找新人。那么每当你找新人进来，旧人出，新人进，旧人出，新人进，旧人出，各位，累死人。所以为什么很多人离开直销？他们讨厌直销，他们憎恨直销，就是因为累死了，各位，人脉也被伤害了。所以呢，这一个叫做小牛哲学。再说他的产品呢也很贵，也很难留住他的消费者，这一个叫做小牛哲学。我们来看看爱多美好不好？我们来看看爱多美好不好？各位，爱多美还要的是 90% 的消费者，10% 的经营者。因为你加入爱多美要不要会员费？你不需要会员费，明年的今天以后要不要再缴年费？不需要。爱多美有没有强迫你要买一批货？没有。相反的，如果你今天你在爱多美，你买了200赫的 Hemohip， 各位，公司会打电话给你的介绍人，公司会打电话给你的领袖，你的这一个伙伴为什么买200赫的 Hemohip？ 他带着怎样的企图？他买200赫的 Hemohip 是不是拿回家冲凉？各位，不允许的。而且呢，爱多美你也不需要去卖产品，你也不需要囤货，你不需要囤货，你也不需要卖差赚差价。可是如果你很会卖产品的话呢，我们也欢迎你可以做销售。那当每一个月你要领取奖金的时候，在爱多美你需不需要每月重销？需不需要保持啊？各位，不需要。也就是因为不需要呢，爱多美创造了奇迹。年长的，有的高龄八十多的，在爱多美呢都取得非常大的成功。各位，这个是很难得的。谢谢。也就因为没有每个月的重销呢，没有压力，没有压力，我们是不是每个人都有机会成功啊？各位，有没有？有。那么在爱多美呢，你爱多美的产品绝对的优良品质，你用了又健康又美丽，然后呢你又省钱又安全。再说你很容易创造你的消费者，你也很容易留住你的消费者。所以董事长说，人人都可以受惠。如果你用得很好，你可以为爱多美展开你的口碑，你也可以成为经营者。当一天你成为经营者，你也可以成功。所以董事长说，人人都可以成功。爱多美呢，他就是要每一个人成功。这一个叫什么哲学？各位，小孩哲学。好，爱多美的模式只要通过这四点。第一，我们欢迎每一个人呢，你一进来你不了解爱多美，你对产品也不懂，你就开始使用产品，我们欢迎你先成为爱多美的消费者。当你不断的用爱多美的产品，使用的过程你用得很开心，你会变成爱多美产品的爱用者。那么当你习惯了爱多美的产品，你爱上了爱多美的产品，你会发自你的内心，你会很热忱的
你遇到人你就分享爱多美爱多美爱多美，你只要打开你的大嘴巴每一天爱多美爱多美爱多美，你会不会成功？各位会，因为当你成为分享者的时候，你也无形中变成爱多美的受惠者，也就是经营者，那个时候你会得到对碰奖金。好，爱多美的系统，爱多美的三大系统，第一个教育中心，大家有没有到过爱多美的教育中心？各位，爱多美全国总共有几间的教育中心？150多间，欢迎大家到教育中心学习。有的年长的人说，哎呀，我对互联网一窍不通，请放心，爱多美提供了这个系统，欢迎年长的人，你不会网购，你也不会为朋友注册成为会员，欢迎你把朋友带到教育中心，教育中心有专人为你服务。第二，爱多美的第二个系统，一日研讨会，每一个月爱多美在马来西亚每一个大城市呢都有举办一日研讨会，一日研讨会是免费的、欢迎大家来学习，也欢迎大家带新朋友一起来听爱多美。第三个系统呢叫做成功学院，我们今天已经来到爱多美第三系统，叫什么？各位，成功学院，掌声响起吧！成功学院很棒，等下你们可以听到一位来自柬埔寨，过去生活得非常苦的一个家庭妇女，可是摇身一变，不到2年3年的时间，她来了一个360度的转弯，她的生活改变了。他的生活品质提升了。各位，成功学院跟一日研讨会有很多来自不同领域的领袖会和大家分享，有的会讲得非常的棒，有的拿起麦克风呢脚都会蹲的。各位，太神奇了，这爱多美的平台。那么请大家呢在今天的成功学院，大家来一个洗耳恭听好不好？好。那么爱多美创造了很多的90后，很多的80后、50后、40后，你看这张图片，这个不是80后、还没到，这张图片这个婆婆她已经81岁了，她用了爱多美的产品不断的口碑相传，2年的时间他成为了爱多美的销售大师。很棒。他的所得是每一个月马币有8000到16000。时间多久呢？不到2年。各位，如果他是你的婆婆，你开心吗？这个婆婆需要跟你拿钱吗？很多人说我要跟她拿钱。这个婆婆她经济独立了吗？经济独立了。我为什么要做爱多美呢？因为我做来养老的。这个婆婆是最佳的一个例子。所以年长的人在爱多美都可以成功，棒不棒？各位，他都可以成功，你们每个人可以成功吗？各位，不可以成功的人站起来。那么你看到年长的人都成功了，我们来看那些小朋友好不好？爱多美最低的年龄18岁才能够成为会员，那这个小姑娘她19岁的时候她已经成为了爱多美的钻石大师。安妮莎正在读大学第二年，她的收入每一个月呢，保守的话16000到马币3万。各位，如果这位是你的女儿，请问爸爸妈妈开心吗？各位，我们鼓励你把你的孩子带来爱多美。
因为爱多美的文化，因为爱多美的教育，因为爱多美的理念，我们是正善向上，所以呢，爱多美是很正直，抱作原则中心，我们要把年轻人塑造成为我们国家的未来的栋梁，应该给公司一个掌声。好，那你们认为这个小姑娘大学毕业，她会去找工作上班吗？各位，她肯定不会的。如果她会去找工作上班呢，我再怀疑她脑袋进水，要用吹风筒来吹。各位，这名小鲜肉22岁，大学第三年，各位年轻人都可以成功，你的孩子满18岁，赶快把他牵进来吧。 OK， 那么你看玫瑰大师啊，刚刚那个小姑娘是钻石大师，那这个小鲜肉呢是玫瑰大师。玫瑰大师每个月的所得有多少啊？各位啊，有3万到5万。他大学毕后呢，大学毕业如果找工作的话呢，我会送给他一支爱多美的吹风筒。玫瑰大师再上去是什么大师？各位，星光大师，这位叫做任爱子，来自日本，今年76岁，在68岁的那一年，那一天是2011年，也刚好爱多美进入这个日本，这个婆婆她就成为了爱多美的消费者，用了产品呢变成爱用者，然后爱用者过后她变成分享者。没想到她一级一级一级的上，6年过后，74岁的那一年，婆婆成为了星光大师，他每个月的所得马币5万到10万，好不好？各位，如果这位是你的婆婆，你开心吗？各位，他会跟你要钱吗？各位，你要跟他要钱是吗？哇哦，各位，我们来看这位大哥，小朋友叫大叔，67岁，很帅，从他的笑容你可以看到他的未来的老年有没有保障。各位，爱多美他的账户能够传承几代？各位，3代。皇家大师每个月的所得20万到40万，棒不棒啊？各位，掌声响起，太棒了。然后再上去就是什么大师？各位，皇冠大师，这位我称呼他董姐，他57岁，他有小儿麻痹症，他行动不良。一个行动不良的董姐，5年的时间能够成为这一个 Crown Master， 棒不棒？各位，太神奇了，这是一个怎么平台？各位，他都可以成功，你说我们有没有机会？各位，我们每一个人都有机会。不成功的人基本上有2个原因，第一个原因看不懂爱多美，第二个原因懒惰，我不敢讲得太大声，怕得罪人家。这一个阶级再上去是什么？各位， Imperial Master， 最高阶了，尊皇大师，全世界爱多美第一位尊皇大师朴真秀，漂亮吗？各位，9年前他还没上这个尊皇大师，他其实是不漂亮，因为他面对烤鸭店的倒闭，面对天大的压力，没有时间也没有多余的金钱去照顾自己的面孔。今天他成功了，他越来越漂亮了，所以他是全世界第一位。我们来看看全世界第二位，叫做李德佑，这一位仁兄，他在直销
非常有经验，前后有17年的这个经验。OK， 然后这个尊王大师每个月的所得有多少呢？我是比较保守，我估计呢，大致上呢有100万马币一个月，马币有100万 ，OK， 马币有100万，50万到100万。那我们已经诞生了第三位跟第四位，甚至第五位已经来了。看看第三位，他的名字叫金晨日，第三位。第四位呢，也是一位婆婆，她已经是78、79岁了。各位，78、79岁都能够上尊王大师，棒不棒？各位，棒！那也因为我的版位有限，第五位呢已经诞生了，他的照片我没放出来，改天你一上的时候，我把你的相片放出来好不好？你赶快上了哈。好，当你上了尊王大师各界的大师，公司都会在各方面给你很大的奖励。不过上了尊王大师，公司会奖励你现款多少？各位，马币400万，马币400万 US dollar， 美金多少万？各位，美金100万现款，400万呢要用叉车，在成功学院表扬你的时候呢，现场送给你。各位要不要？最后，爱多美啊，原来它就是一个全民的创业的平台。然后爱多美的收入呢，叫做持续性的收入。只有持续性的消费，才能够创造持续性的收入。那么以前呢、以前我们呢睡觉的时候都在想赚钱，现在在爱多美呢颠覆了，颠倒了。没想到我每天睡觉的时候，你看到我在赚钱，睡觉都在赚钱，这一个就是爱多美。爱多美它就是一个永远受益的事业，一代人的努力，三代人受益。各位，我在追求这个持续性的收入，我也在追求传承三代。当一天我要离开这个世界的时候，我可以带着微笑离开这个世界，因为我已经要交代完了，我不用烦，我不用忧，因为我的未来，我的孩子三代呢都在爱多美享福。棒不棒？各位，太棒了。很多人开始加入爱多美的时候，抱着那一种要成功要成功的那一种野心来做爱多美，可是有的半年，有的做了一年，有的做了一年半，他们转弯了，他们U turn了，他们没想到他们离开成功已经不远了。各位，爱多美，在爱多美成功需要两个条件，第一个叫时间，第二个叫坚持。所以我们只要坚持3年到5年，所以我说一句话，3年不放弃，5年成大器。台湾有一位钻石大师，他说在爱多美成功需要3个条件，第一个条件叫坚持，第二个条件叫不要脸，第三个条件叫坚持不要脸，坚持不要脸。好，请您今天一定要听懂爱多美，请您今天一定要看懂爱多美。在座的朋友家人们看懂了没？我祝你们更青春更美丽，身强体壮。我们在高峰见，我的分享到此，谢谢大家，感谢阿弥陀。